甲状腺结节钙化是癌吗？如文医生特邀专家常冬眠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肿瘤外科主任医师。甲状腺因为是内分泌器官嘛，它有些牵扯这个代谢方面的话，会出现甲状腺组织的钙化。这有些钙化是良性的钙化，有些钙化就是恶性的钙化，就有些肿瘤啊，就伴随着有甲状腺组织的一个钙化，这个我们要做区分，这个跟钙化的一个形状啊，这个大小啊，还有这个这些不同的特点，钙化的有些就是钙化的轻，哎，有些钙化可能比较重。那比如说有钙化，就是也许可能是恶性的，但是不一定都是恶性。我们在这个过程中啊，要结合其他的检查做一个区分。